大家问千万二，大家要和大家做伙来捌一日。较早有一句话讲，春寒雨哪转，意思就是春天天气多变化，有时落雨特别寒。若古早就会烘火人，用火钳来夹火炭起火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，咱同齐来看到，这就是钳，它可以起，后壁加片音，它做钳第五条。钳是一款铁的技师，用来甲物件夹起来，或者是讲甲物件夹好长。像讲用来背钉啊，或者是夹物件夹啊，或做钳啊，或者是钉啊钳。另外，虎头夹啊，嘛有人讲是虎头钳，还有一款桶钳。另外有一款用来夹火炭、香炭夹啊，有人讲是火钳，嘛有人讲是火笛，或者是火镊。另外，还有一个文音，读做钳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两个词。头一个读做火钳，头前咱讲到就是夹火炭夹啊。第二个词读做钉仔钳，这是用来背钉仔，或者是夹长铁线的技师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夹做伙。譬如讲，为厝主的规定，厝骹袂当乌白伫咧壁顶钉钉仔，因为后日若是物件搬走，就算讲用钉仔钳甲钉仔背起来，同款会留痕迹。嘛袂当伫厝内乌白起火，用火钳夹火炭，万不然若发生危险，就歹收煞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读做钳，这是白音；另外一个文音读做钳，提供予观众朋友来参考。